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宝宝。横哲介绍自己。小兔乖乖，你叫什么？ 名字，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宝宝。横折，介绍自己。小兔乖乖。 你叫什么名字？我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宝宝。横折。 介绍自己，小兔乖乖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。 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宝宝。横哲介绍自己。小兔乖乖，你叫什么？ 名字，我。